咳嗽是日常生活中的常见病，咳嗽分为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两种，运用人体经络穴位的调节作用，可以有效地治疗咳嗽症状。下面向大家介绍治疗咳嗽的经络健康疗法。首先，用天方按摩杵的大头圆边，从胸外侧上部的中府云门穴开始，沿手臂内侧向下顺刮肺经。由于肺经流注的方向是从上往下走，所以顺刮肺经有补肺补虚的作用。然后再用同样的手法向下刮大肠经。大肠经和肺经是互为表里、阴阳互动的关系，疏通大肠经也有助于改善肺功能。大肠经的走向是从下往上走，我们从上往下刮，可以泄大肠经的热气。疏通左右两侧的肺经和大肠经之后，可以用按摩杵的大头揉推双手手掌的大鱼际部位，点按鱼际穴。然后揉按双手的合谷穴、尺泽穴以及头后的风池穴，有祛风散热、清肺的功效。最后再推刮背部，可以补肺气、止咳定喘的大椎穴、风门穴和肺俞穴附近区域。以及左右顺刮前胸锁骨下肺部区域，促进经络气血畅通，提升肺脏功能，就可以有效减少咳嗽了。